出来钓鱼了哦，表。这几天的浪特别大，你看这个沙滩被浪冲成这个样子。嘿嘿，船翻过来，装发动机先呢。80，搞定，装好插销，接上电池，开机。我们去找个手刹，快呀！这个地方有很多奥利盖哦，要小心的。这个不行，太大了。哎，这个刚刚好啊，回来放好，把东西绑好啊。浪有点大呢，今天只能倒得下海，浪有点大。哎，进来了，快上车！哎，上车，挂档出发！呜，出来钓鱼了！我汪！左转，我给大家看个好看的啦。在爱的回归线，有期待会相见，天会晴，心会暖，阳光在手指间。童话剧情上演，在某天再一次遇见，我们的脸一如从前没变。差不多到了，就在那边。到了，右急转弯，带点刹车。去抓住这个浮漂啊！浮漂绑在船上就不用到太平洋喽。收孩子，把孩子夹好啊！一会儿真的要跑掉了。抖刹、手刹很重要的呀，紧急情况的时候就能用得上了。这个给这帮鱼准备了大虾，还有南极虾，什么口味的都有了。先用大虾来钓，给他们吃点好的。我对人都没这么贴心呢，剪成一小块，把虾挂上，开口啊！快猜第一条是什么鱼？哎，再咬了！哎，抓到你喽！要快！丁公仔一位，开门红，拿下！又得，什么鱼？这是金线鱼，小时候，哎，你看它的尾巴，再长大一点就好看了。你应该很高兴，你不是开门红，走你！今天只能玩1个小时啊，马上要起浪啊！哎，又得！哎，冒公仔煮汤特别的甜呐！拿下！有人涌浪起来了，来，得！哦哟，小花猫鱼一位。要是没有浪的话，我能玩1天。小花猫鱼，了解一下。哦，它这鳞片发光呢，照人。拿下！要是能来条金枪鱼就好了呢。来了，小鱼仔，快出姐姐！哎，刷鞋子都来喽！快生气！这点气都不够刷脚吧？我靠，情绪好稳定啊！想谈，不生气就走啊！快看那边白头浪过来了，果然这只能玩1个小时啊！快跑路，再玩下去狗命不保呢！出去给大家表演一个怎么上岸！快加速回到岸边先！到岸边了不要急，先把孩子拴上。好多人在岸边，我不能被海浪拍翻了，会被笑的。把东西收好，背好背包，慢慢的开到岸边，然后算一下每个海浪的间隔。浪从后面来了，再往前走一点，差不多10秒钟一个浪，我们快点过去那边。第一个浪，快加速到那边。好，刹住，调整船头。第2个浪过来，我们就马冲沙滩。来了，快冲！我10秒钟，快下船抓住！
再晚一步下船就真翻了。这个就说嘛，这么多人看着呢。谁说人生没什么观众呢？你看一沙滩都是。今天的浪是真的凶啊！哦，下期再见了，队友们，出来钓鱼了哦，不要。哼哼，好看吧？今天要搞一条鱿鱼出来陪我们看日出啊！哈，好漂亮啊，真的。我今天能抓到几条鱿鱼，那就更漂亮了呢。水有点浅，我推着船往里走一点，然后再看看美景啊。可以了，上马，没时间解释了，快要快！挂二档，直接冲！前方左转，出来钓鱼了哦！到了，熄火刹车！收孩子，5块钱买的假虾丢水里面，真的能搞一条鱿鱼出来看日出，今天就完美了呀！太阳已经出来一点点了，等虾落到水底，我们就往上跳。哦，你这个太阳，你先不要出来，我搞一条鱿鱼先呢。加油加油！其实看日落也行吧。哎，是吗是吗？摸一下，好久没上了，不知道，感觉不出来了。不是，是鱿鱼，出蟹力了，它往前走了。快拉回来看一眼也行啊。这20天没上鱿鱼了，哦，稳一点，这个鱼好像要脱钩啊！哇，快拿抄网，它就挂住了一条须，跨出这么一点点啊！不要内向，哎，哈哈，6，这个钩子就勾住了它这一条须，它一共有7、8条须呢。亮货，这是墨鱼，这不是鱿鱼。这个鱼差一点我就内向了呀！听脑袋想不想呀？怎么了，我的宝？感冒了吗？怎么一直咳嗽啊？你这种款的我都不怕你的，你都没墨了。哇，漂亮！来看日出啊！宝，你快看日出哎，浪漫吧？差一点就赶不上喽。好好看日出吧，哥，没有墨了，不要喷了啊！今日心愿已达成。哦，好开心！苍蝇收走！把它装进保温箱，我们再去钓别的鱼。我怕鱼不新鲜，保温箱都带出来了。最近钓鱼的装备真的是越来越多了呀，鱼竿、保温箱、桨板一大堆。为了能把这些装备都带出来，换了辆空间大的车。没想到大众途观 L 在瓜子二手车只要8万多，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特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、宝马、比亚迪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能试开3天。要有旧车还能放瓜子拍卖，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到了，熄火刹车。拉手刹，哦，拉手刹，先看有没有人呢？没有，刹。开箱，把我的虾拿出来，南极虾，南海的鱼又能吃上南极的特产了。下鱼户，什么都带出来了，今天挂虾开搞啊！快呀，第一条是什么鱼？买定离手开，什么鱼？啊，糟糕了，是香蕉，香蕉鱼沙米，各位老板，开门红拿下，是吧？香蕉啊，不搞假的，第一条是什么就是什么。哎，又得，什么鱼？哦喂，五尖雀鱼喂，很漂亮啊，很久没钓到了。1、2、3、4、5，五尖雀啊。好看吧？拿下！挂虾，再来！又得！哎，这个鱼的发力好奇怪，你有港吗？啊，这什么鲳鱼吗？没见过这种鲳啊！这是我能上的鱼吗？好起来了呀！快研究一下。它这个5颜6色的白色，
还反光照人呢。我晃眼睛，晃眼睛，呵呵，这个鱼长得好厉害啊！拿下，拿下！呵呵，还行，苍蝇出手，苍蝇出手！哎哎，再咬，再咬！抓到你喽！拿来吧你！什么鱼这么有力气啊？喂，海豚要不河豚，河豚！搞笑的来喽！好可爱的小东西呀！哦，快点把钩子解了，不然它真的能把我的钩子咬断了。你看它的牙，嗑瓜子你都嗑不过它。我生气了，生气了！快生气，快生气！刷鞋子，刷桨板了，还有很多活要干呢。哎呦，这个情绪好稳定啊，想谈。你看它这个尾巴很漂亮啊，这鱼一身都是短短的。河豚，这个豚你可以不吃，但一定要请你的朋友吃。深水炸弹来喽！挂虾，再来再来！哦，有得有得！喂，我的老演员青龙仔！哎呀，我的龙儿是这么翩若猩红，宛若游龙啊！呵呵，好看好看，先关起来。好帅的刺鱼啊！又是五间雀，夫妻双双把家还吧。数一下看对不对呀？1、2、3、4、5。对了对了，这个鱼是有6间雀的。拿下拿下！上来一条海金鱼，这个鱼很漂亮的，但是它煮出来就不见了。煮出来失踪就不要煮了，走你！我就想喝口水，怎么？上鱼上鱼！啊，糟糕，死香蕉！完了，那管香蕉鱼过来了。哎，又得又得！哦，还是蕉！那管死香蕉全都跑过来了，不要！起风啊，轻点渔获！快把我的阿龙放走先！阿龙走你！5间雀2公婆，一个放东边，一个放西边。哼哼。这个鲳鱼不知道叫什么鲳，王世昌吧什么的。哦，差一点，差一点内向了，不玩了，装起来了。还有一条墨鱼，这些了，下期再见，兄弟姐妹们。